吹牛大王历险记第十四章与苏丹王的赌局。前面说到苏丹王设宴款待我，但没有提到关于宴席的一件趣事，下面我就给你们讲一讲吧。很显然，苏丹王作为土耳其的最高统治者，绝对有权利给我安排一场奢华至极的宴席，奉上各种山珍海味，美味珍馐，而且他也是这么做的。可是就算有再美的佳肴，如果没有美酒的相伴，也会让整个饭局显得黯然失色，成为一种天大的遗憾。在苏丹王的盛宴上，我的脑袋里就因为这个问题而滋生出了无数的失落和不畅快，还无法遮掩地表现在了脸上。这一切苏丹王也看在眼里，但是没办法啊，整个土耳其信奉伊斯兰教，伟大的穆罕默德规定不准教徒喝酒，即使是苏丹王，他也断然不敢在众目睽睽之下触犯这条禁律。当然，我说的是在众目睽睽之下，言下之意你们懂的。你们可能会问，你怎么知道他私底下会偷偷喝酒呢？嘿嘿，这个我当然知道，因为有一次他不仅喝了，还是和我一起喝的。而我今天要给你们讲的趣事就和这次喝酒有关。那天午宴结束后，苏丹王朝我使了一个眼色，示意我跟他走。于是我随他来到了王宫内室，进去后苏丹王谨慎地锁上门，然后用钥匙打开了一个精致的柜子，接着他从柜子里取出了一瓶酒，得意地说，孟豪森，我这儿有一样非常珍贵的东西，瞧，一瓶托考伊酒，这是一位匈牙利亲王送给我的，今天我非常想让你也尝一尝，让你也体会一下它有多香醇。说完他倒了两杯，并将其中一杯端给了我，得到苏丹王的亲自倒酒服务让我万分荣幸，更何况这会儿我确实对酒非常思念，所以几乎是迫不及待的，我和这位伟大的君主碰了碰杯，然后一饮而尽。看着苏丹王投过来的眼神，我知道他在盼着我对这瓶酒给出评价，于是我在放下空酒杯后如实地说出了自己的看法。这酒确实不错，是正宗的托考伊酒，不过它并不是最好的。你的意思是你喝过比这更好的酒？苏丹王的表情显示他现在有点不大高兴。尊敬的陛下，如果您愿意听真话，我将如实禀告，不过我相信您是一位明智的君主，所以我绝对不会对您撒谎。好了，你就直接说吧，不用拐弯抹角。苏丹王的语气越来越重。那么我就说了，就如同贵族有等级划分一样，托考伊酒也是分等级的，而且不同等级的托考伊酒之间差别还很大。我曾在罗马教皇卡尔六世那里喝过顶级的托考伊酒，和那瓶比起来，您的这瓶就太一般了。怎么形容呢？就像是贵族和平民之间的差别。住嘴！亏我一直认为你是一个正直诚信的人，没想到你也会撒谎。苏丹王生气地叫嚷了起来。尊敬的陛下，我无意冒犯您，不过我说的完完全全是实话，而且为了证明我说的话，我可以在一个钟头内从罗马皇帝的酒窖里弄一瓶托考伊酒来给您尝一尝，那时您就会知道我所言非虚了。好，一言为定，不过要是在一小时之内您弄不来酒，我就命人砍下你的脑袋以惩治你的欺君之罪。如果你做到了，我宝库里的各种珍宝随你拿，只要你能拿得动，能拿多少就拿多少。既然话都说到了这里，我当然是马上应允。接着我立即给女皇玛利亚·特雷西亚写了一封信，请求她赐我一瓶最好的托考伊酒，并许诺会像对卡尔六世一样对他赤胆忠心，只要他有需要我将全力效劳。你们可能会奇怪我为什么要给玛利亚·特雷西亚写信而不是给卡尔六世写信，哈哈，这个问题很简单，因为当时卡尔六世已经驾崩了，他的女儿玛利亚·特雷西亚继承了皇位，而且玛利亚·特雷西亚见过我和他父亲一起喝酒，所以他是知道我和他父亲之间的交情的。又扯远了，我们还是继续来说写信找酒的事。我把信写好后就交给了飞毛腿，让他用最快的速度完成送信和带酒回来的任务。接过信后，飞毛腿立即解下了脚上的秤砣，撒腿就朝维也纳奔去。接下来我和苏丹王就开始静静地等待了。不过很快，因为实在受不了面面相觑的尴尬，我们两个就把注意力放到了那瓶已经开启了的托考伊酒上，一杯又一杯地把它喝了个精光。
时间在我们的不断碰杯中缓缓地过去，我们惬意地品着酒，各自想着各自的心思。苏丹王明显是在思索我说的是否正确，而我则在想飞毛腿会在什么时候完成任务。当时时钟提示已经过去了45分钟，飞毛腿的身影仍没有出现在门口，我有些坐不住了，而苏丹王也有些不耐烦，显然他觉得我很可能欺骗了他。气氛越来越紧张，我的心也越来越恐慌。当时钟提示只剩5分钟就到一个小时的期限时，我再也坐不住了，急忙叫来顺风耳和神枪手。顺风耳站在窗口听了听，报告说飞毛腿很可能在睡觉，因为他听到的不是飞毛腿的跑步声，而是酣睡的呼噜声。什么？在睡觉？我连忙让神枪手来看看是不是如此。这个忠诚的随从立即爬上一个制高点看了看，报告说飞毛腿正在贝尔格莱德的一棵橡树下睡觉，身边还放着一个没有开启的酒瓶，想办法叫醒他。我的话音刚落，神枪手就端枪朝那棵橡树连射了好几下，让树上的橡果和叶子纷纷砸到飞毛腿的脸上。这下偷懒的家伙被吵醒了，他连忙抓起酒瓶就往回飞奔。在最后一分钟，他终于带着酒和玛利亚·特雷西亚的亲笔信出现在了我和苏丹王的面前。在品尝了一杯新的托考伊酒后，苏丹王相信了我之前并不是信口开河，而且还将这瓶酒锁进了那个精致的柜子里。看样子，他是要把女皇送给我的这瓶酒据为己有并珍藏起来。不过，我相信苏丹王会信守承诺，让我去他的宝库里拿珍宝。这样我还计较这一瓶酒干什么呢？果然，他很快安排宝库总管带我去宝库，并吩咐总管，他能拿多少就让他拿多少，一切尽听他意。既然有了这样一个机会，我怎么会轻易放过呢？于是我让人找来了我的随从大力士，同时让另几个人去港口准备一艘最大的船，并做好随时起航的准备。接着我和大力士随总管来到宝库，大力士把所有的金银珠宝都收拢到一个巨大的包裹里，并用绳子扎好袋口，然后扛上肩就走。我们以最快的速度赶往港口，而同时宝库总管惊慌失措地跑到苏丹王那里报告了这件事。苏丹王一听勃然大怒，连忙派出所有军舰来追赶我们。第二天早上，我们驶入了地中海，以为已经摆脱了苏丹王的追赶，可谁想到海上突然出现了无数的土耳其军舰，并用很快的速度追了过来。这时那位能用鼻孔吹出狂风的随从站了出来，他跑到船尾找了个合适的位置，然后把左边鼻孔对着我们自己的船帆，把右边鼻孔对着后面追来的土耳其军舰。几乎是立刻，狂风朝两个相反的方向吹去，土耳其的军舰瞬间被吹回到了原来的港口，而我们的帆船则立马顺着风向到了意大利。说到这里，你们是不是在为我的这番经历鼓掌？如果是，我希望你们能把掌声送给我的那五个随从，因为这些都是靠着他们的过人本领才做到的。现在，你们不会再对我招纳这些奇人异士表示不理解了吧？请记住，人才是最重要的。在人才面前，所有的金钱就如粪土一样不值一文。